谢盈萱凭借精湛演技接连拿下金钟金马的影后宝座，也受到不少粉丝喜爱。私底下的她经常会在网上和粉丝分享生活日常，近日她就发文公开自己在后台挑选食物的模样。直接画面中可以看到，她一发现桌上摆满美食，就马上兴奋又好奇地问：“这个是什么？热狗堡？这是汤吗？我可以偷看这个吗？”对，蛤蜊浓汤。吃完有甜点，还有饮料可以喝。接着他又用手指着烤鸡，俏皮的大喊我要这个，同时还不断发出哇塞的声音，感觉整个人被食物给融化，看起来十分满足。收看到这段影片，他还笑说如果经纪人不发给我看，我还不知道自己这么荒唐。网友看了则笑说很有俗女养成记陈嘉玲的感觉啊。你说这个是、那个是鸡肉卷啊，鸡肉卷，鸡肉牛肉，还是哇塞，我可以偷看这个吗？这个是要当戏的，没有，就是大家吃的。